爱情来了，帕托正式公布恋情全件外援。帕托通过 INS 大撒狗粮，用图片的方式官宣了自己和加拿大超模丹尼尔·努德森的恋情。早在此前，我们就在帕托 INS 上找到了这段恋情的苗头。帕托在之前的 INS 上就曾晒出与该努德森的亲密合影，而在今日，帕托与努德森用图片的形式正式将爱表达了出来。